第一是，我助夏王一统八荒六合后归隐山林，死去数十年后，我又重生了一次。这一次，我是禹王的老师，教授禹王剑术，助他杀尽敌寇。师傅，此后每隔数十年，我都会重生一次，身份各不相同。夏王啊夏王，烧书灭口，就能让阿扎之事被掩盖吗？还有禹王，力能扛鼎，却扛不住自己的命数。我每次重生，最先想起的还是你们。几百年间，即使我助人，却依旧改变不了他们的命数。这次重生到韩家赘婿，还被韩家嫌弃，又欠了一屁股的赌债，真是落魄到家了。第一个麻烦要来了。哟，丁大飞我醒了，这不也省得爷爷们动手叫了不是？你是谁？这小子今天怎么瞪我一眼，让我毛骨悚然？是啊，总感觉能把咱俩打飞了。你他妈的喝多了没睡醒，一个破赘婿有什么好怕的？丁飞我，你欠我的赌债连本带利150万，今天可就是最后的还款期限了。你今天要是给不出来，按照咱们俩的约定，你可得把你媳妇儿送给我啊！钱嘛，我就可以给你免了。大哥，别，大哥！就是你设局骗我赌博，为了就是让我把我的老婆送到你的床上。可惜韩家不是什么小门小户，就凭你这种货色，还没资格觊觎我老婆。说，是谁指使你来的？大哥，身后好几的袁绍刚他让我来的。大哥，求求你原谅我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回去告诉你的主子，这笔账我会找他清算。再敢靠近我家人，我杀了你们！快走！元神，既然我取代了你，那么你保护不了的人，就由我来替你保护。从现在起，我就是丁义。哥，我好难受。气郁惊厥，气血两空，这副身体被拖累太久了。哥，我又晕倒了，又让姚嫂子担心了。别说，你现在需要静养。你现在的情况，不只是旧伤，是你的底子已经空了，
需要固本培元，普通的药材不行，必须要有上等的药材，50年以上的人参、雪莲。哥，不用，糖糖就行。那得花多少钱？我多吃2个鸡蛋，多喝点牛奶补补就好了，真的。放心，给我钱，我带你回去休息。放心，给我钱。你放开小雪！你个混账！你又想把小雪卖给那些混混换钱吗？我刚刚来的时候都看见了，上次那群要债的混混又来了，这次你又想用什么理由来拿钱？老婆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别叫我老婆！我们已经分居了，从你染上毒瘾的那一刻起，我就对你彻底死心。丁烨，我说够了，我们离婚吧。还有，小雪我要带走，你自己怎么样我不管，但我把小雪当亲妹妹一样对待，我不允许你连累她。嫂子，不是这样的，刚刚哥还说要给我买人参。小雪，你别被他骗了，他哪来的钱买这些东西？丁烨，收起你那套骗小孩的把戏，我不允许你伤害小雪。算了，现在让小雪和他走也好，回头再解释吧。现在最重要的是找钱，得拿到钱给小雪买补品和最好的药材。我记得上一次的重生是港岛的富豪，临终前还特意把钱财转交给了几个弟子。小六子应该就在平城，就先找他吧。爷爷，爷爷，我死之前还有一件重要的事要叮嘱。长生哥的电话必须。爷爷，爷爷，老爷，爷爷，医生，老爷。连长生阁的电话都敢不接，看来真是翅膀硬了，不在乎我说的话了。当年我能将你们从泥泞中拉出来，现在自然能将你们踩回尘泥之中。你是谁？怎么进来的？我找金六鼎。这人为何能直呼老爷的名讳，而且讲话有一股莫名的威慑力？金老爷子病重，不见客。病了，就忘了长生阁，不记得我是怎么吩咐他的了。你知道长生阁？既然知道长生阁，还敢不接电话，你金家是不想要了。金老爷子病危，家里已经乱成一团，实在是顾不上长生阁。病危？怎么会？我记得他不是短命之相。带我去救人。这。爷爷，
老爷子走了，以后金家该由谁来接管？当然是文哥你了，你才是金家的长孙嘛。毕竟现在金家的嫡系也就咱们兄妹3个了，我就不用说，我从小就没什么经商头脑。阿青，以后总归是要嫁人的，金家以后只有你来接管，我们大家才有好日子过嘛。爷爷还没死呢。人走茶凉了，爷爷已经死了，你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茶上有回甘，人又怎么会死？你谁呀？谁他妈让你进来的？金家的晚辈儿竟然这么没有礼貌！小六子平日是怎么教你的？这人是谁呀？怎么敢这样叫爷爷？你们金家的人可曾知道长生阁？50年前，我还只是一个省里的泥腿子，是师傅把我带出了深沟，给了我如今的一切。你们要记住，我金家的基业，真正的所有者是我师傅。只要长生阁的电话响起，师傅就会回来。到时候，你们必须把金家的产业交还给我师傅。什么长生阁？你从哪里听到了一点长生阁的秘密，就敢到我金家来行骗？站住！你要干什么？他知道长生阁，他一定有办法救爷爷的。先生，还请您出手相救，救救我爷爷。阿晴，这种骗子的话你也信？爷爷现在已经经不起折腾了，万一出了意外，万一出了意外，我担着。去取一套银针来，要长针。是。爷爷，我靠！刚刚文哥就说他是骗子吧？什么东西也敢来我们金家行骗，还害死我们爷爷！赶快报警，把这个杀人凶手给我抓起来！谁说他死了？放肆，混账东西！竟敢对师傅不敬！我打死你们这些混账！师傅，你真的回来了！我不是在做梦。小六子告诫师傅，谢师傅救命之恩。这人到底是谁呀？竟然能让在冰城呼风唤雨的爷爷都这么卑躬屈膝的伺候着。哎呀，师傅，您能回来，小六子死而无憾了。阿忠啊，去把我名下的产业、股权以及不动产的名称总系，以及金氏集团的最高权限密钥都取过来，立刻呈给师傅。是老爷。不必了，我此次请来有些俗务需要处理，你给我准备一笔钱，应急即可。好，快把我那张胡继明的黑卡拿过来。是老爷。师傅，这张卡里大概有10个亿，您先用着。
若是不够，我再调剂更多。够了。哎呀，师傅，您这刚回来，就先留下来吧，也好让弟子好好服侍你。这里就是您的家啊。你这大病初愈，还需要静养，找人给你配几副固本培元的药，按时吃药。有事儿我自然会找你。哎呀，师傅，这不行啊！您身边怎么能没人照顾您啊？我现在身体不好，不能侍奉您左右，就让我这个孙女阿青替我照顾侍奉您吧。还请您不要拒绝徒弟的一片心意啊！阿青，快来见过师祖。阿青见过师祖。这女孩品相看起来不错，好吧，我答应了。阿青啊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跟着侍奉他老人家，态度要比对我更加尊敬。无论师傅有什么要求，你都必须办成啊！好的，爷爷。行了，退下吧。老爷子已经老糊涂了，不但要给这个来路不明的家伙10个亿，还要把整个金家的家产都让给他，那我们怎么办？爷爷再怎么样也没那么老糊涂，不是还让阿青跟着他的吗？就是让阿青跟着才老糊涂啊，文哥。你想想，阿青是金家最小的孙女，之前一直在国外，极少露面。那公司里大大小小的事情一直是你来负责的。他现在要把公司执行总裁的这个位置让给阿青，置你这个长孙于何在？现在还要让陌生人来瓜分咱们金家的家产，这件事情绝对不能坐以待毙。金家继承人的位置只能是你啊，文哥。丁义，你来金家干什么？对啊，你来金家干什么？还有，他是谁？哟，参加废物赘婿啊！我是袁绍刚，他们都叫我袁董。柔柔呢，也是我的老同学。原来是你，你的人没把我的话带给你。什么话？没听过。哼！倒是你这个废物，在金家干什么？也不看看你什么身份，你有资格在这里吗？金家是什么了不起的地方？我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我是看你刚刚被金家赶出来吧，还在这吹牛呢，赶紧滚！别耽误我跟蓉蓉办正事。是啊，你来这干什么？金家有个招标会，我来找金家的人洽谈标书的事。不就是个标书吗？不用这么麻烦，我和金家说，你直接过来签合同就行。还不就是个标书？你这个废物好大的口气啊！你知道这是什么工程吗？这城南新区最大的楼盘，至少需要300个亿。凭你这个废物，能拿下这么大的工程吗？真是搞笑。300亿很多吗？快别在这丢人现眼了，还300个亿，300个万你拿得出来吗？赶紧滚蛋！丁义，你别在这个时候逞能，这不是你能解决的问题。得罪了袁董，我们都没有好果子吃。你赶紧走吧。不就是标书吗？只要先生一句话，随时都可以签。先生，我去交代一些事情，所以来晚了。又来个吹牛的，这哪来的小丫头？陪这废物演戏呢？啊，这么能吹，还随时可以签合同，你咋不说今天都是你的呢？飞柔，我说了，这件事情我会帮你解决。丁义，我没有心情陪你胡闹。还有，
我们还没有离婚呢，你就这么着急开始沾花惹草？哎，我不都走吧。韩小姐你好，我叫金青，我是金家的人。金家商业的事情大多是由我来负责的，城南的工程我有权决定合作商，到时候你让韩家带上材料，直接来招商会找我签合同就行了。金青，你是金家的大小姐金青？不是，蓉蓉，你还真信啊？金家大小姐什么身份啊？是丁义这种废物赘婿能认识的吗？再说了，金家大小姐在国外都没有消息说她回国，这女的绝对是个演员。还有，你刚刚没听到吗？她叫这个废物先生，态度这么恭敬，怎么可能是金家大小姐？依我看，这女的就是丁义这废物，不知道从哪找来的演员，在这行骗呢。行骗？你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我骗你？哎呦我好啊，3天后我们招标会上见，到时候你带着这个演员一起来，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办。哼，行了，别跟他废话了，我们去见文少吧。先生，要不我去找韩小姐解释一下？算了，由他去吧。你记着这件事儿，3天后的招标会，记得把合同交给韩家。好的，先生。先生，我们接下来去哪儿？你知道哪有上好的野山参、灵芝还有雪棉吗？年份至少要50年份以上。先生，这些药材都非常的名贵，外面很难买到的。不过我可以让金家的人去外地购买，但是至少也要3天时间。好，你找人去办。好的，先生。非常有危险。袁绍，你喝多了，我先走了。韩飞荣，现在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跟我装？乖乖把酒给我喝了。韩家现在什么情况，你比我清楚吧？资金链快断了吧？韩家如果拿不下金家的合同，是不是撑不过下个月？还有，你那个废物老公去金家行骗，如果我把这件事情告诉金文，你猜他会做什么？现在能帮的、敢帮你的，只有我。现在把这杯酒喝完了，我们还可以继续谈，不然我让韩家破产。好，这才对嘛。来，干了这杯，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不只是合作，柔柔，我的心思，你难道还不懂吗？袁绍，我真的不能再喝了，我现在头很晕，我要回去。
韩飞荣，韩飞荣，别他妈给脸不要脸！打电话给谁呢？你还指望丁义那小子来救你吗？他敢吗？柔柔，看你站都站不稳，我来扶你。还好吗？没事了，我来了，我们回家。你他妈真敢打我！一个看韩家脸色的废物，也敢打我！你们今天敢出去，就别想拿到金家的合同，我让韩家破产！就凭你，我等着看。丁义，韩飞荣，你们给我等着！丁义，你知不知道你刚刚做了什么？你打了袁绍刚，把他彻底得罪死了。他该打，该打。是，他是混蛋，可他手里捏着最后一点能救韩家的可能。现在好了，你把他打了，最后一点希望也破灭了。欧豪地产肯定会全力抢标书，以他们和金文的关系，我们韩家还有什么希望？我说了，标书的事儿我会解决。解决？你拿什么解决？靠你认识的那个演员金大小姐吗？丁义，我求求你，你能不能别再捣乱了？韩家现在非常危险，经不起任何折腾了。飞柔，你别拦我！以后我的事，韩家的事不用你管，你只会越帮越忙。就别忙了，这都几点了？哎，飞荣，你怎么喝这么多的酒？事情谈得怎么样？见到金家人没？没有，而且还把袁绍刚彻底得罪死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丁义把袁绍刚给打了。丁义，又是你！你这个扫把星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飞荣好不容易找条路子，全让你给毁了。你还敢动手打人？袁绍刚是你能得罪得起的吗？他要是报复起来，我们韩家可就真的完了。你除了会惹祸，还会干什么？我们韩家造了什么孽，招了你这么个女婿？飞柔，我们打个赌吧，就赌3日后的招标会没有袁绍刚，你也能拿到合同。要是做不到，我丁义立刻主动和你离婚，净身出户。跟一个把自家家产败光的赌徒打赌，简直是可笑。离不离婚本来也就不是你说了算。飞荣早就应该和你离了。你死到临头还嘴硬，那金家的合同是那么好拿的吗？何况现在还得罪了袁绍，就更别指望了。丁义，这个赌没有任何意义。3日后，招标会见。哟，韩小姐，居然真敢来啊！听大飞我也在呢，怎么来看自己怎么输的吗？哪来的野狗在乱叫？死到临头了还嘴硬，我就实话告诉你，我已经和金少谈好了，这次招标会呢，只是走个过场而已，合同必然是我们欧豪地产。话说得太满，
小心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装，继续装，我看你嘴硬到什么时候。哎，对了啊，你之前找的那个女演员呢？怎么没有来啊？是价格没有谈拢，还是怕穿帮啊？她自然是要去主持招标会，没空在这陪你玩过家家。主持招标会？你失心疯了吧？这可是金氏集团的招标会，你随便找一个演员就能来主持吗？我宣布招标会正式开始。丁毅，丁大废物，睁大你的狗眼看看，这位小姐是你找的演员吗？果然是他请的演员吗？我早该知道的，怎么会对他抱有希望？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好，那一会儿看看合同到底签给谁。然儿啊，你可不要怪我，不要怪我没给你机会。要怪，就怪你的这个废物老公。经金氏集团评标委员会严格评审，现宣布城南新区核心开发项目综合开发项目的中标单位是。慢着，丁大废物，现在知道害怕了。我给你一次机会，跪下给我道歉，再把你的女人给我，我或许可以考虑分包点业务给你。韩氏，袁绍刚，你敢不敢和我打个赌？如果韩氏集团中标，你就跪下给我磕头道歉；反之，欧豪地产中标的话，我也跪下给你磕头认错。丁毅，丁大废物，你不要搞笑！你要是怕，就直接认输，何必在这招笑呢？韩氏集团这种垃圾也能中标，你是不是没睡醒？你敢赌？赌？为什么不敢赌？那是你自己作死。这位小姐，宣布结果吧。中标单位为韩氏集团。听见了没有？是韩氏。搞错了，肯定搞错了，肯定不可能是韩氏，绝对不可能。我跟金文少爷都商量好了，他答应我，中标的肯定是欧豪地产。谁答应你又如何？你只需要知道，没有你袁绍刚，韩氏也能拿下项目。现在，你该跪下了。要我跪下？想得美！我这去找文少，为我主持公道，等会儿有你好受的。为什么我的身体不受控制了？你这个废物，你对我施了什么妖法？丁毅怎么好像变了一样？这飞檐的气息和平静的感觉，以前从来没感觉到。我说了，愿赌服输，跪下道歉，能听懂吗？为什么就这么一句话，我却感觉到了杀意？是谁在这招标会上吵吵嚷嚷？是在嫌弃我金氏举办的活动吗？文少，你终于来了！这韩家的赘婿，不知道施了什么阴招，让你的人把标书给了韩家。您快点让他重新宣布啊！文少爷，我什么我？赶紧上台认错，这项目是给袁家的。金文少爷，中标的结果已经宣布了，现在改不合适吧？中标项目念错本就是低级错误，是他搞错了，现在重新宣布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可是，听见了吗？丁大废物，文少都发话了，
你还不跪下给我道歉？是吗？我看未必吧。就是你这个废物赘婿，就凭你，还想拿到文书？丁大废物，别痴心妄想了！还在等什么？赶紧给我上台重新宣布结果去！文少爷，招标结果已经出了，不能改的。我是金家大少，我说能改就能改，信不信我明天就让你从金氏集团消失？哥，这次的投标结果是我定的，你为难一个小助理，未免有损金家颜面。哟，原来是丁大废物找的那个金大小姐的演员啊！怎么着，戏还没演完呢？我告诉你，这是金氏招标会的会场，不是你这种小演员就能掺和的，赶紧滚蛋！文少，你打我干什么？打你？我打你都是轻的，睁大你的狗眼，给我好好看清楚。这位是我金家大小姐，我亲妹妹金青，金氏集团现任执行总裁，我爷爷亲自定的继承人。什么？她真是金大小姐啊？你刚才说让谁滚？金大小姐，这是恕冤无辜，是我嘴贱，我错了，我真不知道是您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我吧。你给我认错做什么？你该道歉的人应该是先生。什么？你让我给这个废物道歉？这不可能！你竟敢辱骂先生！若先生是废物，那这天底下就没有正常人了。我的话不想重复第二次，跪下道歉，或者让你袁家破产。丁先生，对不起，是我的错了，求你原谅我。现在醒了吗？现在醒了吗？韩小姐，跟我去签合同吧。慢着，哥，你又想干什么？刚才袁绍刚骂你，我让他道歉，但是金青，你不要仗着老爷子宠你，你就为所欲为。别忘了，我才是你大哥。你不要以为靠着金青的关系，把标书硬塞给了韩氏，就能怎么样？这城南新区300亿的盘子，你们韩家真的吃得下吗？资金、技术、团队资质，你们哪一样够格啊？哥，韩家是我选择的，虽然资历的确不算太强，但也够资格参与竞标。阿庆，你清醒点，他不过就是一个靠女人的废物赘婿。哥，丁先生是我金家的贵客，你怎能这样侮辱先生？阿庆，他一个来路不明的人，你就这么护着？咱们才是一家人。目光短浅，小六子平时怎么教你们这些晚辈的？的确该好好教育一下。你他妈是谁呀？轮得着你来教育我？哥，你不得对先生无礼。金青，爷爷只是让你暂时接管公司，别忘了我才是金家背后实际的话事人、掌权人。我是不可能让金家的产业落到一个外人手里的。你们韩氏如果识相的话，就把标书给让出来，交给袁氏来做。不然的话，不仅这个项目你们做不了，以后在滨城，你们韩家别想接到任何项目。金大少，金六鼎还没死呢，你就这么急着做话事人、掌权人，是不是未免太心急了？够了，金文，你忘了爷爷的话了吗？金青，我是你亲哥哥，你跟我发火，我把你当成妹妹，所以我之前一忍再忍。而你呢？你把我当亲哥哥了吗？你给我面子了吗？你如果再这样得寸进尺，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你是老爷子钦定的，又能怎样？金家你说了不算。他说了不算，那我呢？
爷爷，您怎么来了？医生不是说让您必须卧床静养吗？我不来，金家是不是就成你金文的了？我不敢。爷爷，我这么做也都是为了金家呀。这项目给韩家本身就是个儿戏啊！闭嘴吧。是。丁先生，是我管教无方，让这些不成器的东西顶撞了您，该请您见谅。些许小事儿，我还没放在心上。所有人给我听好了，丁先生是我金家的贵客，他说的话就是我说的话，他的意思就是我金家的意思。金家上下所有人必须无条件服从。丁先生，我就先回去了，金家随时恭候您的到来。去吧。现在可以去签合同了。丁毅，你和金先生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他是我徒弟啊。你如果不想说就算了，何必扯谎来骗我？我说了你又不信。韩小姐，这边请。文少，你说丁毅是不是真会什么妖法？他这个废物能让金老爷子亲自到场，还让金老爷子表态，让他在冰城横着走。这个废物赘婿，竟然能让老爷子像条狗一样卑躬屈膝的，我还真是小瞧他了。老爷子是厉害，这金家是他一手打下来的，他说一，没人敢说二。可是这老爷子的身体本来就不好，哪有时间一直盯着这些事情？文少，您的意思是，这项目韩家现在是拿下了，可后续的推进就这么容易吗？这么大的项目就不会发生一点小小的意外？是我糊涂了。文少，我懂了，这方面我熟啊。黑马会的会长老大黑豹，他和我玩的特别好，是我们滨城最大的地下势力，他最擅长处理这些事情了，保证让丁毅这个废物跪下来求饶。去吧，你自己心里有数就行。好，我这就去办，一定不让您失望。丁毅，金青，我是绝对不可能让我亲手打下的基业拱手让人的。爷爷，你既然这么无情，那就别怪我翻脸不认人了。先生，您之前吩咐我买的补品药材已经准备好了，我让人送到您车的后备箱里了。辛苦了，我先去把小妹接回家。好，那我让司机送你。小妹妹，你躲什么呀？让哥哥摸一下。大哥，我只是个发传单打零工的，你们让我走吧。发传单能挣几个钱？跟哥哥走，哥给你钱。你们想死？滚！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
我还没问你呢，你到这里做什么？我还不是为了帮你还钱。小雪说，这样你的压力能小一点。哥，你干嘛？我还没发完呢。不用发了，哥现在有钱了。小雪，你哥真有钱了呀？小雪，哥以前做了不少荒唐事儿，让你受苦了。不过你放心，从现在起，哥一定让你过上好日子。走，哥带你回家治病。心血两虚，经络有滞，加上长期的忧思惊惧，伤了心神。你这弟子确实亏空的厉害。小雪，哥帮你疏通一下经络，会有点疼，忍一下。哥，我觉得好像有一股暖流，身上轻松多了，头也不晕了。小雪，你哥也太厉害了吧！这么帅又有钱，医术还这么好，我羡慕死你了。喂，喂，丁烨，工地出事了，你快联系金家，叫他们派人来处理。出什么事了？就是工地上有人捣乱，我一句两句说不清楚，你按我说的做。雪，你也没说过，你哥还会变魔术啊？我也是第一次见。哟，还干着呢。这地方啊，风水不好，容易出事儿。你们啊，抓紧收拾东西，给我滚蛋！你们到底是什么人？谁派你们来的？你再这样，我就报警了。报警啊！抓紧报！我们就是随便走走，我们一没打人，二没砸机器，就算警察来了，能拿我们怎么样呀？哈哈哈！你们笑够了吗？没事吧？丁烨，你怎么来了？金家的人呢？处理他们不需要金家人，我就能解决。丁烨，你别胡闹了，他们都是穷凶恶极的人，我们惹不起。放心吧。哟，哪儿来的小白脸，也学人英雄救美？识相点呀，劝你抓紧滚蛋，不然呀，等会儿连你一起打。谁让你们来的？没有，我们就是看这个工地不顺眼。你这个回答我不够满意，你要不想想再回答一次？是黑马会派我们来捣乱的，不想让你们顺利开工。黑马会？黑马会是滨城最大的地下势力，你再能打也惹不起他们。黑马会的老大在哪儿？城西的郁金香夜总会。滚！丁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丁烨，我知道你能打，但这根本就没用。你今天打走一批，明天还会有另外一批人来，你总不可能24小时守在工地吧？只有联系金家那样的势力，让他们查清幕后的人，才能解决根本问题。这是商业竞争，不是街头斗殴，暴力解决不了任何问题，反而会让他们变本加厉，甚至抓住你的把柄，告你故意伤害，到时候更麻烦。我说了，我一定能解决。丁烨，你能不能别这么天真？如果你解决不了问题，那就算了，你回去吧。
喂，哟，韩总，忙完了？听说工地今天很热闹。是你搞的鬼？哎，话不能说这么难听啊。我只是听说韩总最近这项目推进的不太顺，担心罢了。你想怎么样？简单，锦绣阁，老地方，我们坐下来好好聊一聊。如果我不去呢？那没办法了，那你就自己去解决工地的这些小麻烦吧。对了，听说丁义那废物打了那群人，到时候我告他一个故意伤害，就能随随便便把他抓进去。我只等你1个小时，来不来？你自己决定。袁绍刚，你就是这儿了，黑马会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有多大的本事。站住！这里是私人区域，闲人勿见。我找你们老大。我们老大是你想见就能见的呀，有预约吗？滚远点！呀，我的手啊！你他妈谁呀？谁让你进来？滚出去！我是丁义，韩氏集团城南项目的负责人。我今天来是想告诉你，工地上的小把戏可以停了。哦，原来是韩家那个吃软饭的赘婿啊！哎呀，你以为白天打了我几个不成器的小弟，就能来我黑豹面前耀武扬威了？这个项目是金氏金老爷子亲口拍板交给韩氏的，你这样随意妄为，是不是在打金家的脸？拿金家吓唬我，是吧？我黑马会能在滨城立足，靠的是兄弟们，不是给金家当狗。呵呵，金六鼎答应你的事儿，关我屁事。识相的话，现在跪下，给我磕3个头，让韩家自己把工程吐出来，我或许还能放你一马。就凭他们，瞧不起他们是吧？这4个保镖可都是国际雇佣兵出身，每一个都是尸海蟹山里杀出来的凶神。我劝你现在赶紧下跪，否则啊，今天出不了这个包间儿。这么说，是没得谈了。他妈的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来，把他的腿给我打断，扔出去！你他妈很能打是吧？你再能打，有我的枪快吗？居然还有枪，你胆子不小。少他妈废话！现在给我跪下，要不然老子一枪打爆你的头！跪下！你会玩枪吗？要不要我教教你？找死！就这，要不要我来教教你怎么玩枪？丁，这是你饶我一命，丁，说，是谁指示你做的？是袁绍刚，
答应给我2000万，然后制成之后，让韩家自己把工程土壤再分给我干股。果然是他。想活命吗？想，丁少，只求你放我一马。从明天起，你的人不许再踏入韩家工地半步，并且我要你保证那片区域的清静，不许再有任何意外发生。是，我保证清静，我亲自带人看，绝对不会出现任何意外。记住你说的话，要是让我发现你敢耍花样，你们黑马会的下场就会像这桌上的碎枪一样。不，绝对不敢！我以后黑豹，不，叫我小黑就行。以后为丁先生马首是瞻。您让我往东，我绝对不敢往西。滚起来吧，办好你自己该办的事儿。非常有危险。袁绍刚在哪儿？袁绍在锦绣阁，他还炫耀说原谅了你老婆，让他下跪求饶呢。找死！丁少。袁绍，如果我把工程让给你，可以让你放过韩家和丁义吗？不够。柔柔，你真以为那个项目对我来说很重要吗？你不要太固执了，你只要服侍好我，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来，喝了这杯酒，我可以考虑考虑。袁绍，我敬您，求您高抬贵手，放过韩家和丁义。袁绍，工地上的事可以到此为止了吗？啊？什么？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韩小姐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是我糊涂了。你不是有一个很厉害的废物老公吗？你找他去啊！袁绍，我们之间的事不必牵扯旁人。蓉蓉，我就喜欢你这种态度，带劲儿。现在跪下爬过来，我可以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对，跪下爬过去，我大哥一高兴，韩家那点事儿随随便便就解决了。袁绍刚，你无耻！我无耻？韩飞荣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现在你们韩家就是可以随时被我捏死的蚂蚁。我身后有金家，我怕什么？你真以为那个废物意外拿到金家的合同就高枕无忧了吗？现在危机不照样发生了吗？你只有委身于我，别无他求。现在跪下！跪，赶紧跪下！哈哈哈！谁敢侮辱我老婆？丁义，老婆，别怕，我来了。又是你这个废物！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居然自己找上门。好啊，那我就让你连本带利的
都给我还回来！哪来的废物小白脸？赶紧给我大哥跪下！袁绍刚，你是真不长记性，挨打没够是吗？怎么，你还想像上次那样打我？来，朝着打！你敢吗？你今天要是敢打我，明天我就让韩家工地彻底停工，我让韩家比现在死得快10倍，你信不信？丁一，你别冲动。好，我成全你。丁一，你真敢打我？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？我现在一个电话，叫人打断你的腿！你指的是黑马会？你怎么知道黑马会？啊，肯定是工地上那些废物告诉你的。你知道要怎样？黑豹老大是我兄弟，我一个电话就让你在滨城混不下去。报告，你可算来了！就是他，刚这小子，就是他打我！报告，你要替我报仇啊！你要给我往死里打他，打他给我跪地求饶！报告，就凭你也配指挥我？报告，你干嘛打我啊？老子打的就是你个不长眼的狗东西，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敢得罪丁先生，对丁先生出言不逊，还让我打丁先生，老子先打死你，信不信？我给了你整整2000万，你不打他，你还帮他打我，豹哥，你疯了吗？呸！谁稀罕你的臭钱？别说2000万，就是2个亿，我也照打不误。你个蠢货！如果你想死，不要拉着我。为什么？他就是一个废物。你个蠢货，眼睛瞎了，脑子也被狗吃了吗？丁先生这种天上的人物，也是你得罪得起的。丁先生，你不要听袁绍刚胡说八道，我跟他没有任何关系。我现在就弄死他！不，我亲手捅死他，把他沉江！不要！报告，丁先生，我去！住手！我还有话要问他。听见了？丁先生问你什么，你就答什么。敢撒谎，我活剐了你！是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凭你自己还没那么大的胆子，是谁指使你干的？是金文，是金文指使我这么做的，跟我没关系啊。丁一，他背后有金甲，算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不管是袁绍刚还是金文，敢让我老婆受到一点伤害，就必须付出代价。你不是说是金文指使你的吗？好，那你敢不敢和我去金家，当面找金文对质？敢。我敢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带你去。我倒要看看金六鼎管不管他这个孙子。丁先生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来了？让金六鼎滚出来见你。谁啊？大晚上让不让人睡觉？师傅，这么晚了，您怎么来了？金六鼎，你还真是好大的胆子！
师傅，不知道弟子做错了什么，惹师傅动气，还请师傅明示。若是弟子真有冒犯，万死不辞。那就要问问你的好大孙儿，金文，金大少爷了。畜生，还不赶快滚过来跪下！说吧，这个畜生到底做了什么？怎么惹到师傅了？爷爷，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我今天一天门都没出，什么都没干。我就知道你不会承认。黑豹，把人带上来。是先生。是金文，是文少，是他指使我去黑晚会找的人，去韩家宫里捣乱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！爷爷，你可别听这小子胡说，我根本不认识什么黑马会的人。袁绍刚，我金家待你不薄，你没必要这样诬陷嘛！金文，你他妈和我还拆墙！明明是你把工程给我，让我帮你转移金家资产，还有教训赘婿和韩家，你他妈现在不保我了是吧？证据呢？录音还是合同啊？空口白牙，谁他妈不会说啊？你他妈自己亲口说的！你说老爷子现在已经快不行了。你说老爷子不在了，金家就你说了算，工程还是我们的。畜生，你是想盼着我死啊？爷爷，我没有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他这是在挑拨咱们祖孙的关系，他就是看不得咱们金家好。金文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爷爷，我为了咱们金家鞠躬尽瘁，我就算再傻，也不可能勾结外人啊！肯定是有人恶意构陷。我知道了，爷爷，是丁义，他拿了咱们家10个亿还不够，现在还勾结袁家来陷害我。他知道此前一直是我管着金氏，只有把我给推倒了，他才能夺走咱们金家所有产业啊！愚昧不堪！我要是想要金家的产业，还需要夺？畜生啊！金家的一切都是师傅给的，所有的一切产业也都是师傅的，他还需要陷害你？哼！畜生，还不跪下道歉！爷爷，这姓丁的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让你宁愿相信一个外人，也不相信我？我才是你的亲孙子！你到现在还在狡辩吗？你到底道不道歉？爷爷，你真的就为了一个外人逼我道歉？丁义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这些都是袁绍刚的一面之词，我们也没有证据，万一文少真是被冤枉的呢？放心吧，我做事从不需要证据。好啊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要颠倒黑白是非吗？崔英，阿忠在，把他给我按住，我要亲手打断他的腿。是。爷爷，你不能这么做，我可是你的亲孙子。师傅，阿文是我的亲孙子，看在你我师徒一场的份上，徒儿求您饶他一命。小六子，这一次我答应你，不过只许这一次，下不为例。谢谢师傅，我一定严加管教。阿忠，收回金文所有金氏集团的股份、职位，从今天开始，他不再参与金家所有核心业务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许踏出金家半步。剩下的事儿就交给你来处理了。是，师傅。阿俊，快送师傅师娘回去休息。是，爷爷。
阿文，你的心思太多，以后就在这阁楼金家，金家会保你一辈子安稳，但不要在节外生枝了。啥？金大少，腿还疼吗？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知道我的事儿？京城陆家，陆渊。陆家，陆天清，陆老爷子的陆家。没错，陆天清是我爷爷。你想干什么？帮你拿回本该属于你的一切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因为我们有一个共同的敌人，丁义。金六鼎老了，糊涂了，为了一个外人，连自己的亲孙子都废，这样的人还配当金家的掌舵人吗？金家该换血了，而你才是名正言顺的继承人。我现在什么都没了，我为金家尽职尽责这么多年，却没换来我爷爷的一点信任。现在拖着个残腿，在金家掀不起什么风浪了。所以你需要一个机会，一个让老家伙永远闭嘴的机会。只要你愿意，我可以给你一种奇毒，无色无味。只要你想办法把它下到老家伙的饭或者茶里，金家就是你的了。想想金家是怎么无情的打断你的腿，金老爷子不死，你在金家不能掌权，未来只会更惨。那你怎么给我？小雪，哥，来喝药了。哥，这个药已经喝了好多天了，我感觉我已经好多了。这药太贵了，不需要再喝了。小雪，哥和你说过了，哥现在有钱，不用担心钱的事儿，快把药喝了。好。来。恢复得很好，再过3天，基本就能痊愈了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哦，对了，哥，我想回家住。嫂子这里虽然什么都很好，但我还是想回我们自己家。好，原来的房子太小了，哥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。哥，这是……下车看看。哥，这也太贵了吧！喜欢吗？这里以后就是咱们的家。哥，我不会是在做梦吧？这以后真的是我们的家了吗？不是在做梦，哥答应过你，一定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。哥，我喜欢这儿，特别喜欢。哥，我有个事情要跟你说。其实嫂子她挺关心你的。以前我们住在小破屋的时候，她经常偷偷塞钱给我，让我去买好吃的，但她不让我告诉你，说怕伤了你的自尊。她家里人根本就不让我们一起住，因为这个事情，她跟家里吵了好多次了。哥，我们现在都有这么好的房子了，你去跟嫂子说说，跟她道个歉，请她搬过来跟我们一起住，好不好嘛？好，哥答应你，一会儿就去公司找他。袁绍刚，
你来干什么？这里不欢迎你。怎么不欢迎我？韩飞荣，你不要觉得攀上金家就高枕无忧了，做梦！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你和韩家不配接这么大的工程。带着你的工人，马上从工地滚蛋！袁绍刚，你给我看清楚了，合同已经签了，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你凭什么让我搬出工地？是我糊涂了。什么狗屁合同？现在没有了。袁绍刚，你们简直无法无天！我要去告你们！告我？韩飞荣，你醒醒！你和韩家都不配跟我作对。你现在跪下来跟我求饶，我或许还能分给你一点汤喝，不然我让你们死！你还好吗？他袁绍刚，你是想死吗？还敢来欺负我老婆？丁爷，我警告你啊，你别乱来！昨天晚上还在跪地求饶，今天就又敢跳出来，谁给你的勇气？袁绍刚，昨晚的事情，我可以不和你计较。你今天再去，我保证。丁毅，你别太嚣张了，你真以为我怕你啊？袁绍刚，你想干什么？这合同可是金六鼎亲口承诺签下的，你说撕毁就撕毁，好大的胆子！金老爷子可能说话不太算数了。金老爷子是金家的董事长，他说话怎么可能不算数？那金老爷子说话算数的前提是，他得活着。不对，小六子出事儿。丁先生，出事了！我爷爷他中毒了，家人生命垂危，你快来救救我爷爷呀！中毒？别着急，我马上就过来。好。是你下的毒？不，怎么可能是我？我哪有这么大的本事，给金老爷子下毒？丁毅，你不就是靠着金老爷子才敢这么嚣张的吗？现在金老爷子不在了，你还算个什么东西？没有了金家，我打你一样如打狗。丁先生，是金文，是金文支持我来的，我错了，我不敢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现在就滚！再敢有下一次，我打断你的狗腿！丁毅，你别去金家，金老爷子死了，金文不会放过你的。大不了这个工程，我们不要了。放心吧，金老爷子没事，他只是中毒了，并没有死。我得去看看。那你小心点。放心吧，我答应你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
韩氏集团有限公司。妈的，我呸！他们装什么装？别以为老子真的怕你。让收拾你的是京城陆家、陆渊、陆大少爷。这滨城破地方，谁带谁带！老子要去京城投靠陆家了，回来再他妈收拾你！呸！薛神医，我爷爷他怎么样了？金小姐，请恕老朽无能。金老所中之毒，其性诡异猛烈，老朽行医60载，闻所未闻。如今毒已深入心脉，侵蚀5脏6腑，回天乏术了。诸位，准备后事吧。薛神医，我求求你，你再想想办法救救我爷爷吧。阿青，别为难人家薛神医了，爷爷已经没救了。就是，爷爷这么大年纪，死了也算是喜丧了。你胡说什么？本来就是嘛，老爷子都死了还不让人说了，就显得你孝顺。老爷子好端端的，怎么会中毒？这里面一定有蹊跷。蹊跷？现在乱糟糟的怎么查？要我说，还是先把金家继承人是谁给定下来，再慢慢查也不迟嘛。就是，老爷子死了，咱们还得活着呢。老爷子也没留下个遗嘱，财产怎么分，总得有人出来拿个章程吧。都给我闭嘴！爷爷还没死，你们就急不可耐的要分财产了吗？良心被狗吃了吗？你是不急，怕不是要拖着时间独吞财产吧？你说什么？锦清，别在这装模作样的了。老爷子已经不行了，你现在赶紧准备后事去。谁说金老爷子没救了？丁先生，你终于来了！我爷爷他，薛神医说我爷爷没救了，我害怕。求求你，求你救救我爷爷！只要你能救我爷爷，你让我怎么样都行。放心吧，有我呢。这脉象阴寒入骨，毒走气经，浸湿生机，怎么可能？这是碧莲奇毒。丁先生，这毒真的没救了吗？连您也……碧莲奇毒，取自于西域绝迹已久的鬼面碧玉花，配方早已失传。此毒非常阴森，一旦中招，瞬间侵入5脏6腑，九死一生。此毒当今世上只有一人。谁？只要能救我爷爷，我们金家一定把他请来。阿青，你爷爷需要静一静，除了你让其他人全部出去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都不准进来。都听见丁先生说话了吗？都给我出去！大少爷，薛神医亲口说了，老爷子毒入脏腑，没救了，让准备后事儿。那个丁义进去后看了，好像是中了那个碧鳞奇毒，当时只有1人可解。唉，这毒性猛烈，就算真有人能解，也绝对不是短时间内能请到的。老爷子坚持不了那么久，他必死无疑。去。通知我们的人，按照计划行动。让开，都让开！文少爷办事，夏大人都滚开！住手！文少爷，老爷子正在静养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带着外人来闯主宅，屈辱自己家的人，你真是成何体统！老爷子已经走了，
我绝不能让金家落到外人手里。都给我听好了，老爷子不在了，从今天起金家由我说了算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要么就给我跪下臣服，要么就去给我爷爷陪葬去。我看谁敢！阿忠，你别逼我。哼，有我在，容不得你在这放肆。好，给我打！住手！阿忠，你不过就是我爷爷养的一条狗罢了。我爷爷现在不在了，你还能翻天吗？你这个畜生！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！你这个老狗！让你叫，让你叫！现在还有谁不服我吗？谁在这儿吵闹？丁义，你个江湖骗子，靠着巴结我爷爷到处招摇撞骗。现在我爷爷死了，你的靠山没了，我看谁还能救得了你？识相的话，现在就给我跪下磕头认错，或许我可以考虑饶你。否则，我就让人把你的腿脚都给打断，拉出去喂狗。是你下的毒。不错，是我干的，那不是你们逼的吗？老爷子他已经糊涂了，明明我才是他亲孙子，而他却偏偏相信你这个骗子，不相信我。还有你，阿青，你有把我这个大哥放在眼里吗？老爷子要是还活着，只会把金家的产业白白给你这个外人。哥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竟然对爷爷下毒，你怎么下得去手啊？那他当众把我腿打断的时候，怎么下得去手？他有想过我是他的亲孙子吗？现在老爷子已经死了，剩下的金家人不是被我收买了，就是已经被我赶走了。现在的金家，我说了才算。告诉你们又怎么样？你们能拿我怎么办啊？未必吧。这么多年，你在金家黑了不少钱。就算你把老爷子害死，其他人也未必真心服你。就凭你一个人，掌控不了整个金家，除非背后有其他人支持你。你在胡说什么啊？就凭你，没这个胆子，更不可能搞到毗邻其毒。而且，就算老爷子死后，你也没有能力掌控整个金家。说，是谁？告诉你也无妨，是京城陆家的陆少支持我，有陆家做靠山，在滨城谁敢动我？还有，这金家本来就是属于我的。你如果现在给我跪下求饶，我可以让你死得不那么难看。京城陆家是陆天清的陆家吗？没错，就是陆天清陆老爷子的陆家。哥，我看你是真的疯了！你为了掌控金家，竟然勾结外人害死爷爷，你会遭报应的。报应？你是3岁小孩吗？啊，这种鬼话你也信？金青，你如果现在老老实实的，我可以给你一份富贵，否则你别以为我不敢杀了你。还有你个废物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好，你不跪下，那我就打到你跪下。来人，给我把他的腿打断。这场闹剧是时候该落幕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畜生，我还没死呢！
这绝对不可能！畜生！之前我饶你一命，本以为你会吸取教训，没想到你竟然变本加厉，勾结外人，下毒害我！你不是中了避鳞曲毒吗？怎么可能还活着？你不是说这避鳞奇毒，全天下只有一个人能解？没错，那个人就是我。好了，毒已经逼出来了，你爷爷没事了，休息一会儿就能苏醒。太好了，谢谢丁先生。先别声张，跟我出去，趁机查清楚究竟是谁下的毒。不可能，连薛神医都解不了的毒，你一个江湖骗子怎么可能能解？畜生！师傅的本事根本不是你能想象的。神医又算什么？这世上的所有的神医加在一起，都不配给我师傅提鞋。小六子，上一次我答应你饶他一条命，这一次他必死无疑。师傅，是弟子错了，这个畜生不配活着。师傅，不用你亲自动手，这一次我会亲手杀了这个畜生。爷爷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饶了我这一次，求你了，我是你亲孙子。你现在知道你是爷爷的亲孙子了。你之前给爷爷下毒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记得了？阿青，阿青，你救救我，我是你大哥，你替我给爷爷求求饶，饶了我这一次吧。我也是被那个陆渊给蛊惑的，一时糊涂。不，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只是知道你要死了。阿忠，把这个畜生拿下！好的，老爷。救我！你们快救我！不，你们不能杀我，有陆渊少爷支持我。你们要是杀了我，陆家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哼，陆家又如何？只要我还活着，就轮不到其他人来我金家撒野。阿忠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，乱棍打死！走！不走！不要！小六子，他说的陆家是陆天清的陆家吗？你和陆天清闹翻了？师傅，当年你死后，我就渐渐跟他们断了联系，而且槟城又偏远，我已经很久没有见过他们了，但也绝对没有什么冲突和仇怨啊。弟子也不是很明白，陆家为什么要对我下手？这么说来，对你下手是假的，逼我现身才是真的。师父，你是说陆天清敢背叛你？当年我们4个人，如今已经成了4大家族。要说彼此之间有一些冲突，那是有可能，但是对您下手，谁都没有这个胆子。有没有这个胆子，试试便知。小六子，你以我的名义去联系他们，告知他们3日之内来槟城见我，不来见者以判门论处。袁绍，槟城传来消息，金六鼎没有死。丁义他不知道用什么办法将碧林奇都给逼出，金六鼎已被救回。今闻他行动失败，已经死了。废物，一点小事都办不好，枉费我给他碧林奇毒和那么多支持。
陆渊，你这个畜生！你害死爸妈，现在连爷爷你也不放过，你还是不是人？骂，尽管骂，要怪就怪这老东西偏心。明明我才是陆家最出色的子孙，却不肯把陆家交给我，那我只有自己来拿了。这都是你们逼的。渊儿，你错了，陆家的基业从来都不是我的，是师傅的。闭嘴吧，老东西！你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心里面一直惦记着你那传说中的师傅，你以为他会来救你啊？我已经查过了，你所谓的师傅就在滨城。师傅回来了，不过是个靠女人养活的废物赘婿，叫丁义，对吧？我本想弄死金流鼎，再利用金家杀了他，没想到他居然会一些装神弄鬼的医术，侥幸救了金流鼎一命，算他走运。袁绍，长生阁的电话响，是金六鼎打来的，让陆家3日内到滨城。师傅已经回来。渊儿，赶快把我和成儿放了吧，你去向师傅谢罪，或许他老人家念在旧情，能饶过你这条性命啊！老东西，你被关傻了吧？一个滨城的废物赘婿，也配我陆渊去请罪？我会让你看着，你奉若神明的师傅是怎么跪在我面前求饶。去，给他下请帖，就说我3天后在京城设宴，问他敢不敢来。是。才过去30年，就让人变了心，还真是沧海桑田，人心易变呀。师傅，我等今日起誓，此生誓死效忠师傅，若有二心，天诛地灭。先生，是我。你来这干什么？先生救了爷爷，阿青无以为报。是你爷让你来的？不是，是我自己要来的。你先去洗漱吧。好。一个个的，还真是挖空心思。菲蓉，我送你的礼物收到了吗？收到了，你给我寄了啥？你快拆开看，看了就知道了。要死啊！你给我寄这个干嘛？你不是说你家那位最近变好了吗？你画上这个，迷死他！我才不呢！我才不穿这个，丢死人了！挂了。
睡衣干什么？不是，我刚进来，看床上有个东西，想着把它……装，你继续装。鬼知道你是不是故意的。你们男人都一个样。你这么晚还在忙？何止是忙啊，简直就是焦头烂额。你倒是好，一天天的也不知道在干嘛。你倒是轻松了。你遇到麻烦了。城南的项目前期投入太大了，韩家的资金本来就紧张。之前为了招标和启动，把所有能调动的流动资金都倒进去了。今天我去银行申请项目贷款，结果被拒绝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别说工程款了，就连下周要进场的工程设施，还有工人们的工资，都发不出来了。项目一旦停工，违约金、前期的投入就都打水漂了，韩家就真的完了。大吉大利，万事顺遂之祥。没关系，明日一到，你的问题都会迎刃而解。你能不能现实一点？我知道你跟金家有关系，可是，哎，你不懂，这些东西都是按规矩办事的，就算是金家，也很难轻易办到。谁说我的关系就只有金家？那你还有什么办法？你刚刚不是动了我的睡衣和丝袜吗？如果你能帮我解决问题，我就穿给你看。明天你就知道了。丁义这个家伙，也不知道是在吹牛，还是真的有办法。啊！我怎么会跟他打这种赌啊？丁义，这都中午了，你饿了吗？我饿你个大头鬼啊！我是说咱们那……韩总，你快想想办法吧！工地上的工人已经开始闹情绪了，今天要是再发不出来钱，恐怕就要出大乱子了。是啊，韩总，工地的施工材料马上就要用完了，得抓紧进货呀！我看他去财务室跑了几趟了。刘会计说啊，咱账上没钱了，要来找您。韩总，供货商又打电话了，问咱们什么时候结货款，还说今天要再不结账，就不再给我们供货了。可是咱们账户上只有不到10万块了。丁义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在这里喝茶？别急，我说了，今天就是今天。我真是信了你的鬼话。陈氏家族家主陈耀宗，恭贺韩氏集团宏图大展，特送上无息贷款500亿。万年地产董事长杨万年，恭贺韩氏集团鹏程万里，特赠冰城万年广场核心商铺1整层。丁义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弟子叩见师父，恭祝师父安康。起来吧。是。这下你的问题都解决了吧？
现在你满意了吧？看够了吗？还差一点。文宝，你有什么梦想吗？我最大的梦想就是希望韩氏集团能成为全国最强的企业。帮你实现梦想。啊，灯，先关灯。以前我一直都觉得他窝囊、不上进、瞧不起他，所以结婚后我从来没让他碰过。现在他真的变了，我就把自己交给他吧。丁烨，你轻一点，我这是第一次。师傅，好了，廖宗、万年，起来说话。是师傅，弟子失态了。一想到能够在随时师傅左右，心中实在是难以平静啊。3日期限已到，人都到齐了吗？师傅，还差陆家。期限已到，人还没来，看来他陆家是真的变心了。师傅，要不要我现在马上联系陆天清？不必了，门外的人已经到了。丁先生，刚刚门外有人留下此信，指明交给你，来人放下便走了。有趣。诸位，3日后同我走一趟京城，我倒是要看看他陆家到底吃了什么雄心豹子胆。丁烨，京城比冰城干冷，把衣服穿好。老婆，我这次去一趟京城，要处理一些事情，你一个人在家要照顾好自己，也帮我照顾好小雪。放心吧，我会的。小雪恢复得很好，也很懂事。老婆，你还记得那天晚上你和我说的你的梦想吗？等我这次回来，你的愿望我一定帮你实现。丁烨，我不知道
你最近怎么了？就好像变了一个人。不知道你这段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，但是不管怎样，我希望你要照顾好自己。放心吧，我永远是我，是你的老公。等我回来，你的愿望一定实现。丁烨，我最大的梦想就是你能平平安安的回来。先生，请上车。稍等一下，陆家邀约，丁先生已至，跟我来吧。喏，这就是你们的位置。混账东西！这就是你陆家的待客之道，竟然将师傅安置在此。这就是陆少给你们安排的位置。不乐意，你们可以出去。师傅，这陆家欺人太甚，不仅无人相迎，而且还将您安置于如此辱没身份之位。他们到底想干什么？莫非他们真的忘了您对陆家的恩情了吗？不行，我不能看着师傅再次受辱。我现在就去找陆家的人问不清楚。哎，爷爷，我去吧。哟，陆少，您来了。陆少今日气色更胜往昔，真是龙章凤姿。能得到陆少的邀请，实在是我等的荣幸啊！陆渊不是陆家的亲儿子，他的身上就没有陆家的血。什么？这混账东西，竟然敢污蔑陆少！放肆！一个乡下来的泥腿子，居然也敢妄议渊少！是你，袁绍刚，你是忘了我之前和你说过的话了，还是说你真的活腻了？丁烨，你以为这里还是滨城吗？这里是京城，我已经跟渊少做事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丁烨，一个泥腿子，渊少好心请你来京城见见世面，你不知道感恩也就罢了，一上来还污蔑袁绍，未免太没素质了。算了，只是一个乡下来的上不来台面的赘婿，我还不至于跟这种人计较。诸位也都一样，今天来的都是京城最显赫的豪门子弟，都大度点儿。你叫我过来，就是为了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，显摆你的尊贵。尊贵？他尊贵个屁！陆天清是怎么教育你的？如此没有家教！就算你爷爷陆天清在这儿，也得给我师父磕头行礼。你算是什么东西，也敢如此无礼？还有你们几个，一帮狼心狗肺的东西！要不是师父当年点拨赐下机缘，你们能有今天？啊，现在有钱了，你们一个个人模狗样的坐在这儿，还真把自己当回事了。放屁！陆家能有今日，是靠陆老爷子励精图治，是靠渊少雄才大略引领，与你们口中那虚无缥缈的师傅有什么关系？哦，莫非找些阿猫阿狗来编些陈年旧事，就可以来陆家摘桃子认亲戚了？哼，真是荒谬！哼哼，摘桃子认亲戚，你是什么东西？敢叫陆天清过来，我倒要看看他有没有这个胆子，敢向你背后说话。哪来的老东西，居然敢指挥我们陆老爷子的名讳？我是谁？老夫陈耀宗。老夫杨万年。老夫金六鼎。陈耀宗，难道他就是与陆天清、陆老齐名的陈家家主陈耀宗陈老？还有万年地产创始人杨老董事长和南皇金六鼎金老爷子。现在我有资格
敢叫陆天清过来，教训一下你们这些数典忘祖的，后背了吧？杨老、陈老、金老3位大名如雷贯耳，晚辈失敬。晚辈敬重3位是长辈，不过3位也不能倚老卖老，去帮着这个骗子吧。你们口口声声说这个丁义是我爷爷陆天清的师傅，这岂不是天大的笑话？我爷爷今年70有6，若这位丁先生真是我爷爷的师傅，那他的年纪至少也应该是100岁以上的老人了吧？诸位看看这位丁先生，风华正茂，一个20多岁的年轻人，怎么是一个70多岁老人的师傅？这对吗？无知小儿，师傅乃世外高人，公参造化，岂能靠常理揣度？杨老息怒，口说无凭。既然你们坚持说这丁先生世外高人，是我爷爷的师傅，巧了，我陆家近几日机缘巧合，得到了几件颇为有趣的文物，恰好是民国时期的老物件。丁先生，你不是说你是我爷爷的师傅吗？那应该对那个年代的东西应该挺熟悉的吧？去，把东西请到鉴宝厅，也请各位来宾一同移步，做个见证。丁先生，敢不敢随我去鉴宝厅，试试眼力，看看这100岁老人能不能认出来我那几件民国物件的来历和真假？有意思，民国时期的物件，我也许久没有见过。袁绍，丁先生，桌子上这17件古玩，皆来自于民国时期，其中有真品，亦有高仿赝品。光看不说，未免乏味。不如这样，2位从中各自挑选一样，交由我们阁内鉴宝专家王老师当场鉴定、评判真伪，并估算市值，最终谁选之货值最高，便算谁胜。丁先生，既然这样，我们便赌上一局，添点彩头，如何？我看这位小姐始终伴随丁先生左右，想必是丁先生颇为心近之人吧。若是丁先生输了，我不但要你跪下来磕头道歉，还要他留下来陪我几天。你胡说什么？这脸蛋儿挺漂亮，跟这江湖骗子可惜了。我看不如跟我吧。丁义，你若不敢赌，就现在认输，跪下磕3个响头，自己滚出京城，我便饶了你这一次。好，若是你输了，我打断他的狗腿。袁绍，放心，不会输。师傅，当年你请宫里出来的几位老供奉，教陆家一脉鉴宝，虽然说已经过去很多年，陆家的后人恐怕没有几分本领了，但是也十分厉害。虽然说师傅你很厉害，但是没有沉浸此道，难免有些无妨。我赌。丁先生，远来是客，我让你先挑，请吧。我先挑是欺负你，还是你先挑啊？希望你一会儿嘴还能这么硬。嘿嘿，这陆家祖业便是古玩行，而且这陆少还是陆老爷子亲自调教的，那眼光毒辣得很。一个槟城小地方的上门女婿，走了点运，还真以为能登堂入室了。跟袁绍比眼力，怕是连瓷器新老都分不清吧？都瞧着吧，这废物马上就要把金家小姐说出去了，我看他到时候怎么收场。王老，请你把眼一关。陆少确实好眼力啊！此瓶确非乾隆本朝官窑，乃是民国时期景德镇顶尖窑厂保含在的精品仿古。依照目前市场行情，这类精品价值在500万元左右。王老点评到位，
这瓶子我也喜欢，陆少，我出600万，可否割爱？我出1000万，放在我家厅堂，定是极好的。我出1500万。是什么？1500万？直接告诉丁一别比了，输定了他。现在你是我的了。你的脏手拿开！怎么了，丁爷？输了想耍赖？够了，陆渊，你们这是比拼剑宝的眼力，还是比谁钱多？比谁的瞳孔多吗？金老息怒，诸位请听我一言，在下绝非胡乱抬价，更非陆少安排的托。实不相瞒，在下家中祖传收藏中，恰好有一件宝汉斋的粉彩玉壶春瓶，与陆少手中的这件几乎一模一样。王老师业内泰斗，当知成对与单只在收藏界的价值差异。若能配上一对，其价值至少能提升数倍。在下花1500万买下来，绝对不亏，还有得赚。这位老板说的确实没错，宝汉斋这类精品仿古瓷，当年确实是成对烧制。若是能配对成功，无论是从收藏价值、科研价值还是市场价值，都会有大幅的提升空间啊！金老，听到了吗？不要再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了。丁爷，我欠你现在认输，还能给自己留点体面。当然，金小姐我就留下了，放心，过2天我就给你送回去了。再怎么说，这也是个民国的物件，1500万差不多了。是啊，就算把剩下的古董全部给他，也未必值这个价。这不输定了吗？陆渊，你少在这儿装模作样。这个鉴宝斋是你陆家提供的，这些古玩也是你陆家提供的。谁知道你没有提前知道这些文物的底细？这就是一场不公平的竞争，是作弊。出不起是吧？刚刚选的时候怎么不说？现在跳出来说了，真是笑话。杨老，这话可就伤人心了。我刚刚可是说过让他先挑的，是这位丁先生非要装逼，这可不能怪我。输赢还未定。对你们来说，这是珍贵的古董，可对我而言，不过是千百次轮回里偶然拾起又随意放下的旧物罢了。居然是这幅画，有意思，就选它。什么破玩意儿，连包装都没有，这肯定是个破烂儿。我看他呀，就是破腕子破摔了，压根儿看不懂，随便拿一件赌气。丁爷，你不会觉得挑个垃圾，等会儿输了好找借口吧？说这东西差，不是你眼力不行啊？金先生，这幅画乃是仿徐悲鸿奔马图之作。徐悲鸿先生真迹的奔马，比例苍健，墨韵憨厚，充满了力量与时代精神。这幅画只有其形，未见其神，是后世水平不高的仿品。这类低劣的仿品，市场上流传不少，市场价值、艺术价值和收藏价值很低。要论市场价嘛，最多就200块。200块，真是开了眼了，一点鉴别能力都没有，比云少那瓶子那是天差地别呀！废物就是废物，装什么呀？挑半天挑个最垃圾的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啊？丁爷，这次可以说胜负已分了吧？这位丁小姐也该留下陪客了。什么丁先生啊？要我看就是一个江湖骗子，还配称先生呢？赶紧跪下吧你！师傅，你带金小姐走，我和万年、六鼎留下来，在此周旋。王老，您确定这幅画作只值200元？丁先生，
老朽虽不才，但是徐悲鸿先生真迹的特点还是熟练的。这幅画怎么看都是仿照的，所以这个价格错不了。陆少，既然专家已经鉴定此画只值200，不如我出价200买下它，如何？200块，丁爷，200块掉地上，我陆渊都懒得弯腰去捡。既然你这么喜欢这个垃圾，送你了，就当我陆家施舍给你这个乡下人一个见面礼。古玩行规定，买定离手，钱货两清。这是交易，就算只有200，也要付钱。小六子，付钱。是，师傅。钱货两清。丁义，少在这装神弄鬼，拖延时间。你买幅破画就能改变你说的事实了吗？别浪费大家的时间了，乖乖跪下来，然后让金小姐过来。丁义，输要输得起，但胡搅蛮缠，丢的可不只是你一个人的脸。别急，胜负还未定，还未分。丁义，你是瞎了还是傻了？王老话说得清清楚楚，大家都看着，你那200块的垃圾，怎么跟我1000万的宝汉斋瓷瓶比呀？在你眼里是垃圾，在我这儿可不一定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丁义，你是不是想赖账？这画里有话呀！天啊，下面那一幅画才是真迹吗？王老，劳烦您再仔细看看。诸位，经我与几位同僚反复审慎鉴定，现已确认此画确属徐悲鸿先生真迹，奔马图无疑啊。至于为何它被一幅拙劣的画作所覆盖，这是一种古老的、近乎失传的画中画伪装保护技术。此等手法之精妙，老夫也生平仅见呐。丁先生之眼界，老夫自愧不如。即便是放眼当世，确实是顶级的，实在是太了不起了！我操，还有这手法？这太神奇了！这丁义他到底是怎么看出来的？这不可能！我从没听过这种技巧，这肯定是假的。你没听过，只能说明你孤陋寡闻，坐井观天。我师傅的学识眼界，岂是你这种凡夫俗子所能揣度的？王老，既已经确定这个是徐悲鸿先生的真迹，能不能说句实话？这幅画当下的价值多少？徐悲鸿先生《奔马图》真迹本就是市场上追捧的热点，屡创天价。这幅画品质上乘，综合评估其市场公允价1000万。哎呀！什么？你才1000万？你才1000万？搞半天就弄出来一个画中画，闹这么大个动静，就1000万而已啊！哎，大家别忘了啊，刚刚我们袁绍选的那个宝善斋的瓷瓶，有位老板可是出了1500万。丁义，你还在这装神弄鬼呢？不还是输给我们袁绍了？哼！还不认输？没错，丁先生是有点眼力，不过这一局还是我赢了。王老，
你刚才说什么？这可是徐悲鸿大师的真迹，怎么可能只值1000万？金老息怒。老朽估价是基于当前艺术品市场的通行标准。徐悲鸿先生虽贵为大师，但是属于近现代范畴，且存量作品比古代大师要多。这1000万的价格已经不少了。王老这话说的在理啊，近现代画作还是有天花板的。是啊，这比的是估价，不是比谁的故事更神奇。丁先生虽然眼力惊人，但是挑的东西市场价确实没陆少那件儿，的确是输了。荒谬，简直是荒谬！1000万，我杨万年出价3000万，这幅画我要了，现在就可以转账。杨老，使不得，我们比试的标准是基于市场评估价，您就是为了防止财力干扰，为了公平起见，您私人出价无论多高都不能作为评判的标准。听见了吗，丁毅？专家有专家的规矩，就算你找的人再有钱，也不能坏了规矩啊！别墨迹了，输赢已定，赶紧跪下吧，把这个女的留下。我输了，我看未必。徐悲鸿的画作确实值1000万，不过这幅画的传奇出自于他巧夺天工的伪装。这层伪装并不是随意的涂鸦，它出自于民国时期一位装裱伪作大师鬼手七之手，它本身就是一座瑰宝。哎呀，丁先生提醒的是啊，只顾看真迹了，竟忘了这一层。而且这伪装涂层经过特殊手法撕开以后，只要方法得当，就能够按照原样复原，将真迹重新保护起来。这两者结合在一起，保守估计至少3000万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王老，你是不是被他们骗了？你再仔细看看，什么鬼手漆，我听都没听说过。你们肯定是搞错了。鬼手漆，我不但听过，还见过。这画中画的伪装技巧，还是我帮他完善的。陆少，老朽以数十年行业经验和业内声誉担保，绝无虚言。陆少，既然此画出自你陆家，不如我就以3000万的价格再卖回给你，如何？好。小六子，收钱。是，师傅。陆少，3000万，扫码付款吧。陆少大气呀，200块卖了，3000万又买回去了，这生意做得好啊！甚好，甚好。慢着，陆少，胜负已分，你是不是该履行你的赌约了？丁毅，你别太得意，你只是运气好，论鉴宝水平，你还差得远。哪来的什么运气？别说是你，就连陆天清的鉴宝本事都是我教的。你有什么资格赢得了我？月生，月生救我！月生，我对你是忠心耿耿啊！月生，小六子，打断他的狗腿。是，师傅。月生，月生救我！月生，丁毅，你为什么只盯着我一个人？可你赌的是他！上次我就说过，再有下一次，就废了你的狗腿。我说话从来算数。你有本事打他啊！是他指使我的，你怎么没本事打他呀？别急，马上就轮到他了。丁，你疯了吧？你还想动我？5分钟内，我要你陆家破产。5分钟让我陆家破产？你们听到他说什么话了吧？这是我今天听到最好笑的笑话。我们陆家多么牛逼！你一个赘婿，凭什么让我们陆家破产？那你就试试看。
50年前，陆天清还是京城街头的要饭的，是我给予他一切，才有了如今的陆家。你胡说八道！陆家起于微末，但绝对不是你说的乞丐。如今陆家的一切都是靠自己拼出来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大言不惭！你要是真的能做到，我陆家还会等到今天。既然如此，那我现在就收回给予陆家的一切。好啊，你让我看看你是怎么做到。你要做不到，就别怪我把你这个只会大言不惭的废物扔出去。你敢！师傅，我现在就打电话让万年地产断绝与陆家的一切合作。还有我。别了，别再惹我笑了，就凭他们3个废物。陆渊，你不要在这里太嚣张了。嚣张？我陆家雄居兴盛数10年，名下产业无数，门下弟子无数，资产数千亿，就算在整个华国，都是最顶级的世家豪门。我陆家子弟遍布政商各界，黑白两道，谁敢不给我陆家面子？多少人求着跟我们陆家合作，我都懒得搭理，还跟我们陆家断绝关系。在我们陆家，你们算个屁！现在还有3分钟。3分钟，就凭他们3个废物，我给他们3年、30年，他们依然威胁不了陆家，真是匹夫撼树，不自量力。哼！师傅，我已经吩咐金家了，全力出手打击，就算他们陆家再强，也不可能毫发无损。没错，就算弄不死他，也要咬下一块肉来。混账东西，竟然对师傅无礼！就算2败俱伤，我也要让他陆家付出代价。给他拼了！就算赔到倾家荡产，我也绝不让陆家好过。听到没，丁爷？你这3个狗腿子都没有底气对付我们陆家，你算什么东西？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大人物？谁说我要靠他们对付陆家？死鸭子嘴硬！你刚刚说什么？还有3分钟是吧？我就等你3分钟，我要看看你怎么用3分钟时间让我们陆家破产。丁爷，3分钟时间到了，我们陆家还好好的呀。混账东西，不能让他这样来嘲讽了。拼尽我们3家破产，也不能让他小瞧师傅了。别急，还有5秒钟。一个废物，到现在还在装逼，还在倒数，你真以为你是神啊？5、4、3。袁绍，袁绍，大事不好了！袁绍，袁绍，大事不好了！袁绍，刚刚得到消息，跟我们谈了整整3个月的合作商突然反悔，全部都拒绝签约。这次我们损失足足有几百个亿呀！好，该让你嘚瑟，你怎么不笑了？混账东西！你现在给师傅磕头认错，兴许还来得及。这陆氏集团真出事儿了？不会真跟狄先生有关系吧？哈哈哈！你们这些蠢货，你们还真想着我陆家破产？我骗你们的，这是我找来专门演戏的。怎么样，丁毅，我够配合你吧？你不是说3分钟我陆家破产？我陆家现在还好好的呀。现在时间刚好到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什么情况？楼怎么塌了？那栋大楼好像是陆氏集团的大楼啊！你们胡说八道什么？袁绍，好像真的出事了，咱们的大楼塌了，还着了火，死伤一片，现场一片混乱呐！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全
陆少，不好了！刚刚公司股价大跌，已经跌停了，而且大楼倒塌的消息一旦传出去，接下来股票一定还会大跌，咱们损失惨重，要撑不住了。完了，袁绍，全完了！那大楼旁边还有咱们的仓库，里边还存着即将交付的一批货物。这下货烧没了，咱们还要面临着天价的违约金。我去，这也太邪乎了！陆家就这么完了？就只用了5分钟，这偌大的陆家就这么完了？小六子，万年，耀宗，我们走吧。走吧。哎，好。丁义，给我站住！陆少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把话说清楚，要不然不能走。没什么好说的，你自己在这等死吧。丁义，你到底用了什么卑鄙手段？对我陆家做了什么？你不说清楚，你别想走，滚开！混账东西，敢挡师傅的路！丁义，你到底用了什么妖术？你说清楚！前些日在冰城，我让小六子吩咐下去，通知你们，3日期限没到的，以判门论处。只有你陆家没来。今日我来到京城，是看在我与陆天清师徒一场的份上，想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可惜，你自己不要。不可能，你就是一个废物赘婿，不知道用什么方法骗了他们3个老家伙。你是怎么让我们陆家破产的？陆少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就只有这点后手了？你什么意思？上千年的时间，数百次的重生，我留下了无尽的财富与人脉。这几个弟子，不过只是冰山一角，区区一个陆家，在我面前，又算得了什么？老东西，你那个废物师傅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你见到师傅了？师傅他老人家说什么了？老东西，我在问你话，快回答我！你害怕了？师傅真的来了，来不及了，一切都来不及了，你死定了，陆家也要完了！老东西，你说不说？爷爷，畜生，别碰爷爷！老东西，你不说，我弄死你！你给我说！师傅他老人家有惊天彻地之能，他实力之强，你是无法想象的。哼！什么狗屁通天彻地之能？老东西，你在说什么鬼话呢？我早就告诉过你，陆家的一切都是师傅赐予的，以他的能力，不是你，不是我们陆家所能抗衡的。我管他有多大本事，他再强，也终究是个人。老东西，你给我等着，我现在就去找他，我要亲手把他抓来。让你亲眼看看，你口中什么通天彻地之能的师傅，是怎么跪在我脚下求的。丁先生，陆老爷子让我来邀请您到云霄阁赴宴。陆老爷子，陆天清他终于舍得露面了。陆家已经破产了，陆天清现在知道怕了，想求师傅，完了。丁先生，陆老爷子说他已经知道错了，求您看在师徒一场的份上，给他一个道歉认错的机会。行，我答应了。
丁先生，多谢您赏脸前来，这杯我敬你。陆天清人呢？丁先生，之前是我陆渊狂妄无知，多次冒犯，陆家如今岌岌可危，我知错，我真知错了，请您高抬贵手，只要你肯放过陆家，什么条件我都答应。现在知道错了，早干什么去了？我看啊，你不是知道错了，是看到陆家破产了，害怕了。陆家的事儿还轮不到你做主，叫陆天清亲自来见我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爷爷正在来的路上。丁先生，您先喝酒，我保证爷爷马上就到。陆少，我劝你最好别耍什么花招，否则这后果你承担不起。您放心，我肯定不敢。丁先生，哇，师祖，爷爷一直跟我说您本事特别大，之前是我年轻不懂事儿，昨天您一句话，5分钟就能让陆家破产，实在是太厉害了。师祖，您能不能跟我说说，您到底有多少财富啊？也没多少，不过区区几千个亿，随随便便就能拿得出来。丁爷，饭也吃了，酒也喝了，现在就把你所有的财富都转给我吧。混账东西，你敢对师傅这么说话？这么说话已经算客气了。现在我让你们都跪着跟我说话。说什么呢？酒里有毒。丁爷，因为我真的怕你，让我认错，下辈子吧。你爷爷知道你这样死。老头子，他现在自身难保，你不是要见他吗？我这就带你去见那个老家伙。这家伙牛逼哄哄的，5分钟就能让陆家破产，杨家、金家、陈家家主都管他叫师傅，还说什么随便就能拿出几千个亿，装得跟神仙一样，怎么这么容易就被咱们抓了？厉害有什么用？没脑子啊！被我一骗就上当，而且老子给他酒里下的可是碧鳞奇毒，这毒药厉害得很，就算是神仙来了，也得倒下。都给我绑起来，带走！老东西，睁开眼睛看看，这是谁？师傅，师傅，个畜生！你对师傅如此无礼！老东西，你不是说你师傅会通天彻地之能？我死定了吗？现在还不是像狗一样被我绑过来了？陆渊，你欺师灭祖，天理不容，你不得好死啊！滚这去！啊！等我收拾完你这个废物师傅，我再找你算账。你想怎么收拾？你没中毒啊？不可能啊！我在你酒里下了碧鳞奇毒。区区碧鳞奇毒，还威胁不了我？你以为你那点小伎俩，真能把我骗得了？我不过是装作中毒，来寻求陆天清的下落罢了。师傅，我就知道你本是通天，怎么可能被这小畜生算计呢？你没中毒又怎么样？这里是陆家，到处都是我的人，我随时可以杀人。就凭他们，现在你还有什么手段？丁爷，你很能打，哼，很能打有什么用？你不要你的老婆妹妹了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来人，带上来！
惊讶吗？之前我派人去请你赴宴的时候，我就让人去冰城把他们全抓回来。惊喜不惊喜？意外不意外？丁义，你现在给我跪下来，把你的所有财产都给我，我还会考虑放了你老婆妹妹，否则我现在就杀了她。丁义，你跪不跪？陆月，你知不知道动我家人的下场会是什么样？丁义，你到现在还在嘴硬，你信不信我现在杀了他？你是在找死！不可能！你怎么能降子弹？你到底是人是鬼？我说了，你是在找死！师祖，师祖，我错了，你饶了我吧，我以后再也不敢。你这种畜生，就不配活着。爷爷，爷爷，你救救我！你替我向师祖求情，我不想死！畜生，你还有脸求饶？你这个畜生！当年你不过是路边的一个小乞丐，是爷爷心软才把你抱回陆家。可谁知你不但不感恩，还设计陷害死了爸妈，把我和爷爷关进地下室整整10年。畜生，我要把你千刀万剐！好，这个机会就交给你，由你千刀万剐，别让他死得太痛快。多谢师祖成全。畜生！我要为我爸爸报仇！丁义，我好害怕，哥。没事了，安全了，我们现在回家。恭喜师傅师娘集团顺利上市，弟子祝师傅师娘百年好合。老婆，还记得我答应你从京城回来就帮你实现愿望吗？现在你还满意吗？老公，其实我最大的愿望就是可以和你一起白头偕老。